雲表讀上達青天茫茫雲海龍飛虎到金榜題名昊天急告玉皇上帝太上老君龍師上帝太上誠心的弟子是劉雲正他有一個寵物叫 YZL 做這個超度的法事的就希望他、早日能夠轉世投胎神威如在其庇佑明心感聖言虔誠恭禮請願得壽長年妙動清香遍法界無量無邊請神仙謹請南斗延壽賜福星君陽明普渡天尊北斗消災解厄星君元明保明大天尊消災解厄救良民降臨塔前無可見以備金銀財寶奉神仙仰望尊上來領受誠心的弟子劉雲正在呢個辛丑年嘅4月20